先压宣数啊，就是它外面封起来的宣数。那个底看一下。因为它这个是10分数，再炒，所以我就只加一个7次。好，到那边等我们。那再把它撸，你已经进去了。把它拉出来吗？可以啊，等我一下，等一下好了。他会再拉一下，因为我会听说他进去的时候，先动作拉一下。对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